这段时间呢，大家都在看不少的体育赛事，不过有一类人群看比赛还是得悠着点儿。前几天杭州有一位小伙子就因为看中国女足亚洲杯决赛太激动了，竟然进了医院。小伙子姓龚，看决赛的过程中一直很激动，还跟朋友喝酒庆祝，结果凌晨睡觉时癫痫发作了。家里人发现他的时候，就是因为大喊一声，然后赶到他旁边的时候，就已经在口吐白沫，自己抽搐了。医生介绍，小龚是癫痫患者，一直在规律服用药物，已经一年多没有发作了。这次突然发病，很可能跟情绪过于激动有关。第一个就是说情绪比较激动，因为整个比赛过程也是比较跌宕起伏的，上半场先落后嘛，后面又绝杀了。第二个就是说因为熬夜，那么再加上因为喝酒。医生提醒，有癫痫病史的患者切记要避免情绪波动，平时要保持充足的睡眠，避免熬夜劳累以及饮酒。此外，医生还透露，癫痫中有一种光敏性癫痫，电视屏幕或者手机平板屏幕中活动的几何图形，特别是条状光栅，会导致屏幕闪烁，有些癫痫患者看了之后也会发作。所以患有光敏性癫痫的患者要多休息，不宜长时间观看比较动感或者令人眼花缭乱的画面，以免受到刺激。